大家好，欢迎大家观看今天的节目。去年9月，在印度的喀拉拉邦发生了一件让人痛心的事：一名感染新冠肺炎的19岁少女在送院途中，竟被救护车司机努法尔带到黄皮地区强奸。事后，他向女孩道歉，并威胁她不要声张，然后将女孩送至目的地。更梦幻的是，努法尔并没有正式获得驾驶救护车的相关许可证，他只是承诺自己即将结业，便获得了这份工作。新冠疫情的到来让印度人民陷入水深火热之中，没有人会想到，本该是救死扶伤的摆渡人，竟会向患者伸出罪恶之手。更令人寒心的是，疫情期间这种事情在印度频频发生。在比哈尔邦加雅区，一名25岁妇女疑似感染新冠病毒，在病房隔离，有人竟装扮成医生混进医院，连续2晚对其进行侵犯。尽管女子最终检测结果为阴性，却最终因身体受损失血过多而亡。与此同时，在新德里隔离点的一名14岁女孩也同样遭到了侵犯。这次施暴者是病房的其他患者，他们公然把女孩拖进浴室，肆无忌惮进行侵犯。现场无论是医生、防疫人员，都无一人上前阻止。我们无法想象受害女性那种逃不过、躲不掉的绝望。疫情的迅猛却还是阻止不了印度男人的受欲。有人见怪不怪，毕竟这里所发生的一切从来都是那么黑暗残酷，耸人听闻。根据印度国家犯罪记录局统计，在2019年共发生33000起女性侵害案，平均每天91起，其中仅新德里登记的案件每年就超过600起，而这些也仅是警方记录在案的数字。据统计，每200起案件中被报道的不到1/10，接受审判的不到12起，能被羁押的更是少之又少。而这样严重的问题多年来却被人主动忽视，比起案件本身，更可怕的是它反映出的社会状况和文化氛围。在印度有这样一句话：印度人对待妇女像对待狗一样。女性在印度毫无地位，是男人的附属物。在印度教最著名的法典《摩奴法典》中，更是以宗教的名义及用法律的形式确定了妇女低下的地位。女子必须幼年从父，成年从夫，夫死从子，女子不得享有自主地位。这种种悲痛的案件与不公平对待女性的法案，不禁让人们陷入了反思：为什么曾被称为佛教之国的印度，如今却成了印度教的天堂，还成就了一个强奸之国的臭名呢？对佛教在印度的衰落，北京大学林成杰教授曾在他的著作《印度史》中做了阐述。他从佛教本身以及印度向封建社会转变的这2个层面，对这一问题分4点进行了阐述。1. 从佛教本身说，寺院已成为大封建筑，僧侣腐化堕落，拥有土地财宝无数，戒律松懈，寺庙要求超出了民众的承受能力，所以被印度人民抛弃。在大乘佛教流行之后，他们开始向寺庙捐赠财物来换取功德，僧人不用每天出门化缘了。曾经刻苦修行的僧人开始贪图安逸，从各方面向社会习俗妥协，使佛教的声誉受到很大影响，民众对寺院采取敬而远之的态度。2. 佛教获得民众支持，主要在于具有较为平等的社会观，没有繁杂的祭祀仪式。佛教的平等意识曾经对低种姓者产生过巨大的吸引力，商人和低种姓者通过信仰佛教来逃避婆罗门的压迫。而印度教兴起之后，废除了婆罗门教繁琐的祭祀仪式，虔诚派、性力派等呼吁种姓平等、男女平等的宣传又博得了民心，佛教的优势便被剥夺。3. 大乘佛教的出现使佛教在许多方面向印度教靠拢，失去了自己的特色。由于要与外道争夺高下，大乘佛教中又分化出了密教。佛教的密教化使佛教的鲜明特色逐渐消失。当初佛教吸收印度教特征的目的是为了鼓励印度教徒信仰佛教，后来在人们的心目中，它与印度教的界限越来越模糊，印度教徒也就对佛教失去了兴趣，最后从整体上被印度教吸纳了。4.
佛教由印度教取代，从更深层面上说，与印度封建生产关系的发展有密切的关系。在印度，佛教的兴盛与王朝的2位著名统治者阿育王、迦尼色茄王的大力推行有关，这导致了佛教严重依赖帝王的庇护。而由于几多王朝崇尚印度教，使得佛教地位一落千丈。封建关系的形成相应的要求突出王权，印度教的主神崇拜是人间王权在神学思想上的反应，更有利于主权的突出。因此，佛教被印度教统治者所抛弃。所以，从几多王朝开始，佛教开始由鼎盛走向衰落，而印度教开始复兴。印度教在复兴的过程中，抛弃了一些老的僵化的内容，还吸收了佛教的一些特征。一部分佛教寺院也改称印度教庙宇。另外一部比较全面系统的阐述佛教在印度衰落的著作是《印度与中国2大文明的交往与激荡》。在这本书中也归纳了4个观点：一、印度教的主要传播者婆罗门阶级有自己的经济收入，不会成为社会的负担，而佛教的僧侣是没有经济收入的。印度没有统治阶级的支持，很难供养起这一阶层，所以印度人选择了印度教而抛弃了佛教。二、印度教有鲜明的地区文化特色，也就是说，印度各地的印度教文化都与当地的传统形成有机结合，而佛教的宗教文化摆脱本地因素，而发展成了一种国际宗教文化，使佛教很难在本地文化因素突出的印度维持主导地位。三、佛教作为一种反对婆罗门统治的社会改革运动，并不是一种彻底有效的社会改革运动。一方面，它没有发动种姓制度中的下层去反抗上层权威；另一方面，它也不能创造一种新的社会结构去取代种姓制度。此外，佛教把修习中心都放在自身的修养上，对生命终极的理想的追求上，不关心社会现实，不重视自己的处境，对正常社会生活、统治秩序没有什么直接的影响。四、大乘佛教兴起之后，一方面变成与印度教平行发展的多神偶像崇拜，另一方面趋向宇宙化而脱离印度本土社会实际。此外，印度大乘高僧还形成了一种到国外传教的风气，变成印度历史上的精英外流，于是佛教自然在印度衰落了。另外，早期佛教的一个特点是一再结集，一再分裂，最后是分头多级发展。形成这一特点的原因，主要是在佛教内部，一种专门宣讲衍生顿世而又言行一致的学说，对社会生活不可能发生重大影响，更不可能作为一个集团长期存在。佛教对人生的基本判断，也要求对许多新的理论问题和宗教问题不断做出新的解释，以满足社会多层次的需要。这是古印度的历史发展特点所要求的。古印度的历史发展极不平衡，各地不仅政治经济上的差异大，而且在民族风俗、宗教文化上也有很大不同。固有的种姓等级制度和变化着的阶级关系，更加深化了社会结构的复杂性。正因为如此，只要是流向新的民族和地区的佛教，就会带上该民族、该地区的新的色彩。佛教传播的越广泛，它的内容也就越丰富。后经过漫长的历史阶段，到公元1世纪，终于形成了所谓的大乘与小乘2大佛教体系。这反映了佛教内部为适应社会不同阶层和地区特点的不同需要，从各种外道中吸取营养，促使各自竞相发展的繁荣景象。这一发展呈现出了2种明显的趋势：一是以大众系为主，向内容日益庞杂的大乘佛教转化；二是以上座部为主，形成较多的保持早期佛教特色的所谓小乘佛教。最终，在印度次大陆与复杂的印度相适应的大乘佛教日益盛行，而这也意味着佛教在印度也将终结。因为大乘佛教完全离开了原始佛教的基本特征。大乘佛教认为，人的渴望是由神性的力量以及他们赐予的恩惠支撑的，而宗教修炼对世间的生命有相干性，因而适用于俗人。开始强调佛陀是一位救世主，开始强调仪式、祈祷等等。当然，外部势力的入侵也是佛教消失的一个原因。
从公元10世纪开始，伊斯兰教入侵印度，他们憎恨偶像崇拜，所到之处必将原有的佛寺焚毁，焚烧荆棘法器，抢夺财物，僧侣幸存的纷纷逃亡。到了11世纪末和12世纪初，伊斯兰教在印度成立了王朝，佛教遭到毁灭性打击。在佛教寺庙被毁后，佛教徒也就失去了立足之地。综上所述，印度人之所以选择婆罗门教而非佛教，有如下原因：一、婆罗门教是印度人自古就有的正统宗教，佛教兴起之前，它已在印度大地上流行了数百年，早已根深蒂固。佛教在与婆罗门教的竞争中很难撼动其正统地位。二、佛教兴起之初就借用了婆罗门教的许多思想，除了不杀生、非暴力和众生平等之外，自身并没有提出多少新的内容。后来在发展过程中，为了争夺信众而形成的大乘佛教与婆罗门教渐趋雷同，失去了自己的特色，最终被婆罗门教融合了。三、佛教是作为批判婆罗门教的异端出现的，可婆罗门教极善兼收并蓄，极其灵活宽容，他接受挑战，吸收了不杀生、非暴力的观点，放弃了繁琐的宗教仪式，缺点一改，面目全新，自然受到人民的喜爱。不过，虽说佛教在印度已经成为了过去式，但作为一个现代化国家，关于人权的问题永远是重中之重。小编希望终有一天，女性在印度的地位能够得到改善，她们可以自由地谈事业、谈理想、谈独立，可以遵循自己的选择，有尊严地活下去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